在的你还好吗？是否还会像从前一样的爱笑？现在的你还好吗？当你径直在我面前残颜放下，现在的你还好吗？是否像从前一样有无限的温柔啊？现在的你还好吗？你能保持月亮般的心，要爱自己啊。我们之间的回忆全部都小心的收集，我总是偷偷的哭泣，像倦鸟失了轨迹。但愿我相信的爱情，结局紧握在我手心，时光匆匆却没有遗失过去。独自收集两个人之间的回忆，其实每当到这时候我都会哭泣，为何一切变得如此。